咱们家原创的一个熊猫手把杯，大容量、大克重，还是精工赞刻手工浮雕，包括熊猫身上这种蓬松的细节都给你赞刻出来了，真的是栩栩如生。两款容量都可以任你选择，咖啡杯、品茗杯、茶杯都是可以随时做切换，因为它不串味道，很好做清洗。还有一个杯盖呢，作为搭配，可以给您做一个选择的，您可以搭配，也可以不搭配，并且呢，这款杯子非常的好打理，您呢买回去可以用一辈子的。